Yo, welcome to Sausage Boy TV。有啥？时隔多年，我曾经也拍过一个辣面，不辣不辣，对，不辣不辣，很多很多人骂我，也很多人称赞我，所以现在我要卷土重来，今天我要拍一个纯二的辣面。跟我一起吃这个了 so 我们现在去煮面。这个是不会煮的。哇，都你的煮。耶！一直都不吃面。太油了。哇，太油了。不是，换来一个。不辣辣。全部很勤劳样子哦。这不加面。So, Punjabi people, they have to say hi, bro. Sing, say hi. Punjabi people can put the liver food in there. Is there? No, no. OK, 我们煮好面了。现在我们的规矩就是要在五分钟里面吃完，然后不能喝之前还要干。谁先动还要干，就谁输。所以我们就看谁是最后的赢家。没有奖品，也没有输家，我们就。Okay, start. Let's go!全部跟他讲，不辣不辣哦！哇，西北厉害，不得了！你太蠢了吧！哎，白青，你们要上来干嘛？啊，真是，被白青，下面。哇，真的是会头晕哦！我跟你讲，辣到整个脸，我不行了。你们看到我的眼泪啊？真的是。走，来。在发电，说屁还是屁来的。
找人的东西是。Everybody is crying. 很惨啦。Everybody is crying. You know, my tears coming out. 哎呀哎呀，太辣是这样的。Sausage Boy TV. 有什么感想？刚好口水吧。有预约吗？很惨啦，我 Eddie 有 crying 啊 ，Eddie。我跟你讲，小李太假，不要吃哦。你 Look at you just came up from the toilet。十八岁啊。你完全没出过问题的。我在疯狂分泌我的口水。你闹开了。好。Alright， 这就是我的挑战影片啦。然后如果你喜欢的话，就点个赞啦，给我一个 share 啦。我懂，我很久没影片了，因为最近都在忙课业。Alright， so 我们下个影片见。